北条岳父民歌，木兰诗。唧唧又唧唧，木兰当户织。不闻机杼声，惟闻女叹息。问女何所思？问女何所忆？女亦无所思，女亦无所忆。昨夜见军帖，可汗大点兵。军书12卷，卷卷有爷名。阿爷无代志，木兰无点兄。愿为是鞍马，将此替爷征。东时莫准马，西时莫鞍鞯。南时莫避条，北时莫点鞭。吊丝野羊去，暮宿黄河边。不闻野羊唤女声，但闻黄河流水鸣溅溅。但思黄河去，暮至迄山条。不闻野羊唤女声，但闻燕山胡骑声啾啾。万里赴戎机，关山度若飞。朔气传金柝，寒光照铁衣。将军必战死，壮士10连归。归来见天子，天子坐明堂。册封12转，赏赐必千强。可汗问所欲，木兰不用尚书郎。愿藉明德千里足，送儿还故乡。野羊问女来，出国相扶将。阿姐问妹来，当予李丰忠。小弟问姐来，磨刀霍霍向弟扬。开我东国门，坐我西国床。脱我战士袍，着我旧时裳。东窗李文彬，对镜贴花红。出门牵虎蟠，虎蟠该惊鸿。东行12年，不知木兰是女郎。乡土脚朴素，市土眼迷离。两土傍地少，安宁辨我是乡妻。